长江英雄董南彪牺牲38周年纪念活动正在举行，全国各大武馆进行花圈。国家研究所在 RR 病毒领域的研究得到突破，可以将 RR 病毒在空气中的存活时间减少30分钟。RR 病毒的研究现在有了突破有什么用？大涅槃都过去了。当然有用了，人类还不是感染了 RR 病毒产生抗体，身体的能力才会突飞猛进呢。武者的诞生毕竟也有 RR 病毒的原因。又来，一提到武者你就两眼放光。哎，算了，还是想想眼前吧。有些目标虽然美好，但对我们来说实在是太遥远了。我走错教室，几十个人盯着我看。啊，快毕业了，感觉好不真实啊。哦，你也怕见不到某人吗？才没有。先走了，高考后见啊，拜拜，我把握机会啊。嗯，许昕，我送你回家。是张浩白。瞎了吧？没看到我的车呀、啊！不好，快躲！危机解除，雷达正在修复。只用了一刀，这就是武者的力量，超越凡人的存在。我决定了，我要成为武者。出什么事了？都这个时候了，看来得少了。好，时间到，开始考试。老师，我也是考生。不行，按照规定，开考15分钟后不许进入考场。可我也没迟到多久啊。无论任何理由都不允许进入考场。如果由我来作证呢？江先生，事件的经过我全部目睹，这孩子迟到是有原因的。这况且这孩子到的时候还没满15分钟呢，我看得很清楚。
江先生哪的话，您是这次高考的考场安全总负责人，更是宜安区极限武馆的教官，您的话我怎么会怀疑呢？极限武馆，极限武馆高级学员。这位同学，进来吧。去吧，孩子。谢谢。居然安全进了考场，可你以为这就没事了吗？还有30分钟，大家抓紧时间。你怎么偷看我试卷啊？我哪有？请你们安静。老师，我真的看到了，他偷看我。你胡说！这位同学，回到座位上去。你血口喷人！你们两个停下！你们干什么？哎呀，真不好意思啊，罗芳同学，我不是故意的。你们几个全部回到座位上去。可是老师，我的试卷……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你抓紧时间答题。这还有时间，我还来得及。还有10分钟，大家检查一下。还有2道大题，我还有时间。还有5分钟。浩白，这次你高考表现不错，也算是离武者更进一步了。爸，我的目标可是成为像叔叔那样的精英武者。好，你小子有志气。哥，如果浩白大学期间通过了准武者考试，我一定拉他进我们虎牙小队。谢谢叔，我一定能考过准武者考试的。浩白，听说你们学校有个成绩不错的学生在考试途中晕倒了。是罗峰那小子，他平日里仗着自己身手不错，成绩又好，就一直没把我放眼里，想不到也有今天。罗峰，你醒了。许昕，你那天在考场上晕倒，我是代表学生会过来看望你的。哦，那次放学路上，谢谢你了。没什么。对了，叔叔阿姨守了3天3夜，先回去了。是吗？我昏迷了这么久。罗峰，你昏迷了这么久，来吃点东西吧。要不要给你削个苹果呢？罗峰，你别生气了，高考失利也只是一时的，身体最重要，实在不行还有明年呢。是啊，身体才是最重要的。吃点吧。看不出来你们两个的关系还挺好的呢。那是自然，再说了，作为同学本就该互相帮助。哼，那还真是谢谢张大会长。对了，许昕，今天还有学生会的交接手续，我看时间也差不多了，既然罗峰已经醒了，我们就改天再来看他吧。好吧，那罗峰，我先走了，你注意身体啊。这小子竟敢找上许昕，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吧？少爷，那我想要的……今年最新限量款名牌包包，
事成之后就会出现在你桌上了。好的，少爷，保证完成任务。这么说来，你月底就要出发了。嗯。全球第一的精英训练营，我从爷爷那里听说过，能够进入其中，以后成为战神是没问题的。未来的战神，我先提前恭喜你啦。你知道吗，我新谈的那个男朋友啊，不仅帅气多金，还是个舞者呢。舞者这么厉害啊？啊，哎，是你，真是你，我们还真是有缘，连续两天都遇到。啊，你认错人了吧？怎么会呢，你不是说好要陪我逛街的吗？哎，谁啊？就是我说的那个呀。我想你们认错人了，我男朋友昨天才从荒野区回来，你们怎么可能连续两天碰到？男朋友？对对，不好意思啊，认错人了。你刚才说男朋友？你。半年前，我们都还只是高三的学生，站在基地市的边界，凝望着平凡人不能涉足的旧世界，相互讨论未来的志愿。而你，却已经跨出了第一步，现在，你还要跨出第二步。精英训练营是第二步吗？我还没跨进去呢。那里学时一共五年。除了每年一二月份的假期，其他时候我都不能随意离营。嗯，我明白。不过，只要我的实力评定达到战神，就能申请提前毕。不，这样不好。那里有全世界最顶级的教学资源，甚至红和雷神有时都会亲自指导。这样的机会太难得了。你应该学满五年。可是。我等你。雪心，罗峰，听说你明天要去荒野去了。啊，也不知道这里的荒野区会碰到什么样的怪兽。雪心，最近你怎么样？最近。小心啊，我跟你说的那事儿。我睡了。雪心，发生什么事了？累了，明天再聊吧。
哎呦，看来你还不知道，徐昕，他将代表徐家和波莱纳斯家联姻，后天，坎迪斯就会正式拜访徐家，提亲。罗峰，人分三六九等，就像这黑龙排行榜，把你们的位置分得清清楚楚。坎迪斯拥有波莱纳斯的尊贵血统，是天才中的天才，这点从出生就决定了。而你呢，一个从筒子楼走出的平民，碰巧得了点运气，轻忘了自己的阶级，企图攀附豪门。唉，只有豪门才有资格和豪门通婚。原来徐昕一直是一个人默默忍受着所有压力。怎么伤心了？是兴奋。谢谢你的提醒，世界各组织都在关注这黑龙排行榜吧，因为它代表着未来战神的实力排名，在武者的世界就意味着，哦，按你的话是阶层的。我会越过鸿沟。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请稍后再拨。好妹妹，你抢回了手机也没用，再打一小时照样没人接。罗峰或许有点武者天赋，但各方面怎能和波莱纳斯家族的第一继承人相比？即便在 HR 联盟核心家族中，波莱纳斯也是最强的。这次联姻，爷爷非常看重，他从小最疼爱你。你们嘴上说疼爱我，却根本不关心我真正的幸福。像工具一样的徐家大小姐，我不当也罢。别说傻话，就是关心你才争取这门婚事的，你还不知道吧？罗峰那小子不知死活，得罪了李耀和维尼娜夫妇，这下他们要对罗峰采取行动。他们会做什么？你拨打的号码将永远无人接听。少爷，李耀和维尼娜夫妇的视频电话，您看。罗峰，刚刚一直联系不上你，我以为你出了什么事。刚在试炼塔里没接到电话，对不起，让你担心了。你最近在训练营还好吗？为什么会突然这么问？你看上去很疲惫，也瘦了。训练之余，是不是有人来找过你麻烦？怎么会呢？倒是你受委屈了。你都知道了。嗯。家族的压力也无法改变我的心意，但现在他们把你牵扯进来，波莱纳斯家要取你的命，我不能。行。用你这些话足够了。放心，我会亲自了解这一切。还有，以后你遇到什么事，不许独自扛着。嗯，以后我想跟你一起面对。小心啊。你看到消息了吗？哥哥算是佩服你的眼光了。现在全世界都在谈论罗峰，爷爷也在重新考虑与波莱纳斯家族的联姻。罗峰，
谢谢您让我有勇气面对家族的压力，顺利度过危机。但这次南澳大陆之行，我无法替你分担风险。这是我亲手为你制作的平安符，希望它能保你平安。许昕，你放心，我绝不会没准备就去冒险的。小心，你就去和孙超借一面吧，他父亲是战神，他对亚美丽家的生意也算上心。罗峰虽然潜力不错，但难跑没有更好的。多几个备选是为家族考虑，也是为……据悉，江南基地市极限武馆的新任监察使名为罗峰，曾在九头蛇龙袭击事件中身处一线保卫基地市，仅以半年时间便从精英训练营学成归来。我早就看出来这小子不简单了，果然没让我失望。许昕，罗峰，你怎么知道我今天回国？你哥告诉我的。我哥？许昕，虽然你的航班会晚点，但我的守候永远准点。你的司机？不是。切，你好，我叫孙超，你是？你好，我叫罗峰。哦。我听刚哥说过，原来他就是在考场里被题目吓晕的那个高中同学呀。请问你这次过来？我来接徐昕回家。罗峰。哦，那真是不巧。我们自己能回去。徐昕，这是我送你的礼物，价值1000万的无人驾驶超跑，我特意将它从亚美丽家托运过来的。哎呀，不过这跑车只有2个位子，罗峰，你怕是坐不下了。孙超，哎，妹夫。啊？妹夫。哎。哎呦，妹夫，没想到你真的来了，我真是受宠若惊啊。哥，你在说什么呀？孙超，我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们江南基地市极限武馆最年轻的监察使。监察使？啊，战神宫新晋无敌战神。无敌战神也是我宝贝妹妹的真命天子。罗峰，真命天子啊。我妹妹害羞了，妹夫，当初我们第一次见面多有冒犯，不过我这妹夫一点都不记仇，对吧？我还记着呢。妹夫都来接你了，你快点回家吧。哎，你车呢？开来了吗？哼，以后。我这妹夫有车，有好车。这是。抱歉，我的战机也只有2个位子。这是钥匙，果然很特别啊。
走，我们上去。我在飞。天哪，这是王级战机，整个徐家的流动资产加起来抵不上这一架战机啊。我妹夫真是比我想的还要了不得啊。孙超，我劝你不要搅局，惹恼了我妹夫，倒是你的战神老爸也护不了你哦。哇，这不是亚美利加最新泄露款钞票吗？哇，孙超，原来你知道明天是我生日啊，还特意给我准备了惊喜，那我就不客气收下了。好，老板。就是这里，罗峰，你还记得你通过准武者考核的那天，我们在这里许下的愿望吗？没想到半年时间，你就到了这个高度，就像那飞向旧世界的纸飞机，飞得又高又远。真怕它飞得越来越高，哪天成了天边的星星。抓不住。谢谢。你不是说准备了星光晚餐？星光没有，餐桌也没有。马上登场。一号，这是属于我们的记忆。我等你。许昕，我保卫世界的梦想一直有你在守护，相信我，无论那架纸飞机飞向何方，都会永远记得那个最初的地方，最初的我们。你愿意当我女朋友吗？那么长时间了，我还以为你不敢表白。过去的我没有足够的实力，怕你跟着我危险。现在的我已经强大到可以保护重要的人。加油！加油！加油！所以，许昕，
愿意和我在一起吗？我愿意。我明天穿这件出席你的迎新晚宴，怎么样？你穿什么都好看。就你有嘴会说话。现在你回答我，只能三个答案：不好看、一般、好看。好吧，这套感觉没刚才那套紫色的好看。哦，我再试试下一套。罗峰先生，收到极限武馆关于古文明遗迹出发通知的邮件，是否阅读？阅读。罗监察使，请于9月29号傍晚6点前抵达极限武馆全球总部，参与9号古文明遗迹试炼。这么快？关于本次试炼，有以下3点提醒：一，9号古文明遗迹是唯一可以获取黑神套装的遗迹，该遗迹危险程度较低，死伤率为72%。72%也叫危险程度较低？二，进入9号古文明遗迹的机会，任何人只有一次。三，凡进入9号古文明遗迹的武者，禁止使用黑神套装。还不准使用黑神套装？什么鬼地方？罗峰。嗯。你看这件怎么样？不错。怎么了？有点事要忙，回头跟你说。哦，好。别给自己太大压力啊。李司令，欢迎欢迎。罗监察使还没到啊。罗监察使是今晚的主角，自然是要晚点到。啊，先失陪一下。嗯。哟，老李，叶中，你和大市长来得真够早的。难得这么多老朋友都在，不早点来怎么行？老叶，我先过去了。徐家的人来了。监察使正在跟徐家丫头交往，小丫头确实挺好的。你也可以从你们叶家找个年轻漂亮的女孩
从徐家小丫头手里把罗峰夺过去啊。哎，你这老家伙没点将军的样子。雷电武馆雷猛监察室的公子雷雨峰，你好。雨峰啊，你父亲还没到？您老也知道我爸的脾气，他是雷电武馆的监察使，论资历功勋也是前辈，罗监察使都还没到，让我爸等候一位后辈新秀，有点折损雷电武馆的名声啊。雷电武馆跟我们极械武馆针锋相对惯了，别管他，我们新任监察使是无敌战神，注定了只要罗峰在一天，在这江南基地市，我们就压他们一天。罗监察使到了。将监长，真是年少有为啊！我们雷电武馆今年，罗峰，徐欣，罗峰，这是我爷爷，徐家家主徐云国。爷爷，他是很高兴见到罗监察使。罗监察使的名声早有耳闻，真是郎才女貌啊，绝配啊。面对面相见，罗监察使的年纪更是让人惊叹，如此年龄，如此实力，罗监察使的将来不可限量啊。不敢不敢，第一次见到徐老，不胜荣幸。罗监察使。周会长。监察使，我给您介绍一下本次晚宴的客人。
关注我。全力超过300万公斤的冲击力作用在一处，竟然一点裂痕都没有。这房子到底什么材质？精英悬厨罗峰，你的死亡考核任务正式启动。刻有精神炼师之掌控师的逆传基础312式，学习它，你将有机会破开密室。这就是基础312式吗？那掌控师又是什么？任务要求3年内破开密室，期间你会得到基础生存资料的供应。如果3年内没能破开密室，即为失败，失败即死亡。失败即死亡，这考核居然需要3年时间。可武馆3个月后就会判定无法走出遗迹的人死亡，如果我长期困在这儿，到时候我的家人朋友还有许仙都会认为我死了。如果我3年不在家，根本猜不到家里会发生什么事。我必须在3个月内破开密室。修炼天神屠戮1个多月，都未曾把控制600把飞刀进步到7把，这次5天就突破了。照这个速度，3个月我能修炼到什么程度？到还有4位战神没有出来。欢迎回来，拓跋炎战神。3个月，我总算出来了。
这里是死亡考核任务成功。啊！罗峰，我要你保证，以后在做危险的事情前，要如实告诉我。我以后会告诉你的，之前我只是不想你担心。我想为你担心。我最怕的是，你什么都不告诉我。我保证。截至2060年1月，全球超越战神级武者数量已升至81人，人类反攻怪兽的时机或将到来。是从古文明遗迹里发现的项链，叫永恒之链，希望它能一直守护你的平安。难得你开窍一回。结婚作为地球人繁衍后代的程序，又是订立誓约，又是物品赠与，还挺繁琐。我和徐欣结婚可不是为了走程序，各组织在悟道得到大量摩崖经后，行星级武者增加了不少，各国也有充足的人手抵御怪兽。这一年来，地球前所未有的平静。谢谢大家，我也能安心和徐欣办婚礼了。那个也不错。
小峰。妈。我今天。带徐星去检查了下身体。徐星。我来探测一下。哦，是男孩子，还是双胞胎。罗峰。我们在这时候有了孩子，万一将来有了自己的孩子，本该是多么令人高兴的事，可偏偏在这个时候。啊，我们会没事的。红哥说要让孩子们不要失去希望，这种心情现在我能体会了。孩子，我保证你们会有美好的童年，不会担惊受怕，我以我的生命保证。所以我不能只是徒劳等待。形势严峻，我必须做些分内的事。罗峰，回来以后给孩子想个名字吧。罗峰，你也别太焦虑了，面对金角巨兽带来的灾难，你已经做到了极致。金角巨兽本来就不是你一个行星级精神念师应付得了的。以金角巨兽的血脉，恢复巅峰不过是一两天的事，而人类已经没有任何抵御它的办法，灭绝是必然的。地球吧。黑龙是 X 八一号飞船，不久可以修复，它可以带你去宇宙任何一个地方。你叫我逃走？是生存，为人类保留一次机会，把徐星和你家人都带上，一起走。拒绝。为什么？我已经决定，战神宫所有人都会战斗到最后一刻。最后一刻之后呢？你如果死了，人类还是会毁灭。这是我们的使命，你不会明白。人类的情感是一种脆弱的因素，不计后果投入没有胜算的战斗，在宇宙中是无法生存的。这不一样。生存不只是肉体的存续，还有精神。当一个战士选择当逃兵时，他的精神就已经死了。自从主人创造了我，我已经存在了6000万年。我见证了宇宙中无数个文明和种族的兴衰，包括陨魔星，包括主人这样强大的不朽强者。地球在浩瀚宇宙里不过是一粒灰尘，你所谓的精神在千万年的时光面前不值一提。无论如何我都不能让你死，你知不知道我守候了50000年才等到你这样唯一的一个陨魔星传人。我其实就是地球这粒灰尘上的一粒灰尘。
前些天医生远程给我做了 B 超，孩子们很健康。你看，现在已经可以隐约看到鼻子了。爸爸，他，你说过，所谓的灵魂，实际是指体内世界的微型星球。金角巨兽的生命气息一下子变得比过去弱那么多，是不是代表他的灵魂也比过去弱很多？他是虚弱，可也不是你一个行星级三阶精神念师所能惹的。你说过，那头金角巨兽的年龄很小，他还很幼小，灵魂应该比较稚嫩。而且他还连续遭到 B6 级雷射炮以及馆主和雷神的燃烧灵魂的绝命一击，灵魂应该已经受到不少损伤。而我是精神念师，拥有直接攻击灵魂的方法。你是说陨木星秘法虚空之塔？不行的，以你行星级精神念力施展出的虚空之塔是摧毁不了金角巨兽灵魂的。如果再加上六芒呢？罗峰，你乱想什么？我不允许，我绝对不允许！我等待50000年，才等到你一个传人，我绝对不允许你去送死！爸爸，你以为我想死？我不想死！我多么想看着我的孩子出生，多么想听孩子喊一声爸爸！我想活着，做梦都想活着。但是我不想我的孩子一出生就在飞船内过着没有阳光没有朋友的日子，他们只能听我讲述曾经有颗蔚蓝色的美丽星球，它沐浴在太阳的金色光辉下，经历着四季变化，从霜雪降落再到春草如茵，但是这颗蓝色星球已经消失了。他们应该生活在和平年代，六芒加上虚空之塔击杀实力只剩下20-20%的金角巨兽还是很有希望的。陨墨星秘籍六芒需要5位行星级强者心甘情愿燃烧灵魂将力量传递于你，你才能施展出虚空之塔这一最后拼命绝招。且不说使用虚空之塔对你灵魂造成的重创，就算我同意这个方案，会有人甘愿牺牲自己吗？现在别无他法，只能一试。可是就连不朽强者一旦灵魂遭到重创也难。巴巴特，你说过行星级只能在宇宙中流浪混个温饱，而我的妻儿父母都是普通人，我带着他们进入宇宙其他星球是极其危险的，而且宇宙也并不和平。争斗存在于每一个星球，一个行星级带一些普通人在宇宙中的确是灾难性。再说如果我临阵脱逃当了缩头乌龟，又怎么能称得上陨墨星的传人呢？我答应你一定努力活下来。你看红和雷神不是也没死吗？只要一息尚存，也总有办法救活我，不是吗？5位行星级强者实力越强，
燃烧灵魂产生的力量就越强，但他们必须自愿，不能反抗，一旦反抗就会失败。巴巴塔，将这一信息全发给所有行星级物种，愿意加入牺牲的让他们回消息给我。好，罗峰，你说多少人肯牺牲？他们可都是行星级武者，精神念师，就算基地是被攻破，人类大逃亡，他们的幸存可能性依旧是最高的。地球人渺小又脆弱，没想到这么疯狂。81封来信，其中62人愿意去，就连一些战神在听到传闻后也自告奋勇加入。巴巴塔，你按照灵魂强弱选出这5位英雄吧。好。